马路边机车刚骑出来，才刚转弯没过多久，一瞬间路旁的大树突然倒了下来，压到了前面的黑色轿车的车尾，黑色车赶快往前移。这是在台北市大同路发生的严重路树倒塌。凯米台风来势汹汹，各地都传出了路树倒塌的灾情，在新北永和环河东路4段堤顶道路，路树也倒下，挡住了交通。还有台北南港人行道旁边的路树连根拔起，砸到轿车，连车顶都凹陷。镜头转到桃园幸福国中福安宫附近，也有大树倒下来，压到黑色车子。里长和清洁人员也赶快出动排除障碍。另外，在新竹五丰路地面非常湿滑，警方赶紧架设封锁线，把路树倒下来的区域都封起来，担心有更严重的灾害。在花莲市区和吉安乡也有路树倒了之后，警方赶紧到场清理，担心倒下来的树会阻碍道路。再往南走到台南北区明德路附近也有路树倒下来，民众拍下这个画面都非常惊讶，直说台风不是在东北部吗？怎么连台南风都这么大？警方也呼吁强台凯米席卷全台，各地都不能轻忽风大雨大的威力，随时注意天气情况，并做好防台准备。东森新闻温彦君、张永永综合报道。